日本北海道文别位于鄂霍次克海沿岸，是一个以溜冰闻名的冬季天堂。这里冬季从1月到3月，溜冰大举来袭，形成壮观的银白冰原。文别不仅有冬季魅力，春夏秋也充满花海与自然景观，适合四季深度探索。今天我们来规划一个约3到4天的深度行程，从抵达交通开始，逐步介绍主要景点与移动建议。首先，抵达方式最方便是飞鄂霍次克文别机场，从东京羽田约1小时45分钟直飞，机场到市区只需10分钟车程，可搭计程车或租车。机场有租车柜台、托租易等公司。若从札幌出发，搭高速巴士龙滨文别号，约4小时20分钟到文别车站，票价约4790日元。从旭川搭巴士约3小时，或自驾约2小时半，无火车直达，建议租车自由度最高。冬季道路除雪良好，但需小心，市内公共巴士有限。冬季溜冰季有循环观光巴士，平日可骑单车或计程车。现在进入第1天行程，上午抵达机场后取车，直奔鄂霍次克溜冰公园，这里距离机场仅5分钟。园内有薰衣草田12000株，夏季6月底到7月盛开，与鄂霍次克海相映成趣，还有室内外游乐设施，适合全家游玩。午餐在公园咖啡厅吃双麒麟，下午仪式文别海豹中心，开车10分钟内抵达。这是日本唯一海豹保护设施，收留受伤海豹疗养后野放。成人门票200日元，每日5场喂食秀，可近距离摸海豹背部，海豹懒洋洋躺平超疗愈，喂食时瞬间活蹦乱跳，记得消毒手，勿摸头部。隔壁就是鄂霍次克塔，步行或电动接驳车1分钟。海上展望台视野绝佳，冬季看溜冰，夏季赏花火。地下观景台看海底鱼群，门票内含影片体验溜冰声。傍晚前去鄂霍次克溜冰科学中心 Giza，5分钟车程，在休息站旁。零下20度是摸针溜冰，溜冰水族馆封存鱼贝于冰中，冰冻泡泡体验超有趣，还能竞拍溜冰天使罗海蝶。中心外有巨型蟹脚打卡，帝王蟹超大壮观，拍指天照比大小。晚上逛 Hamanasu 通商店街，15分钟车程市中心，怀旧氛围，吃3大蟹，毛蟹、松叶蟹、帝王蟹，加扇贝鲑鱼超新鲜。推荐鱼师食堂海鲜景，住宿建议文别王子饭店，近海有温泉蟹宴，或室内民宿方便次日出发。第2天聚焦冬季溜冰，清晨搭 Greenco 号破冰船，从海洋公园出航，船头螺旋泵破冰震撼，1小时航程4000日元。冬季1至3月每日多班，感受银白冰原神秘，遇海天使幸运加倍。提早预定高峰期满位，船后续去小象湖原生花园，开车25分钟。咸淡水湖阿伊努语湾区之意，夏季赏玫瑰月菊，秋季红珊瑚草如地毯，赏鸟天堂180种野鸟。午餐湖边野餐或附近餐厅，下午自驾上涌别郁金香公园，30分钟车程5月花季，70万株200种郁金香。荷兰风车观景台俯瞰，搭 Chupito 电动巴士游园，若非花季公园仍绿意盎然。回程顺访蟹脚再拍，晚上 Hamanasu 通续吃海鲜。第3天扩大范围，早上去佐吕间湖，1小时车程日本第3大湖，展望台376公尺高，饱览湖景，鄂霍次克矿物质养扇贝，湖边餐厅吃新鲜扇贝料理。下午知鹰龙上公园，50分钟车程日本最大知鹰。5月中粉红覆盖山丘，临济仙峡溪谷四季景观，香气之里300种香草花园，香气弥漫，甜美疗愈。第4天太阳之丘远清公园，45分钟车程8月底波斯菊，1000万朵10公顷彩虹广场，到知意远清玩高空滑索，树间行走森林冒险，冬季滑雪夏季绿意。回程前机场附近休息，或延伸往走方向81小时，看往走监狱溜冰。租车还车机场方便，巴士回札幌或旭川。
全程自驾总里程约200公里。冬季注意保暖防滑，夏季防蚊带防晒，四季皆宜，但溜冰季最热门。文笔小渔港人赏漫游，深度体验鄂霍次克自然，创造难忘回忆。租车油费低，室内停车免费，巴士班次查官方时刻表，单车适合市区景点串联。花季避开周末人潮，戏季11月最肥美。海豹卫视秀准时别错过，这样安排3天玩透核心，4天加周边轻松不赶，适合家庭情侣自助行。现在来细说冬季溜冰深度玩法。文别是最佳观赏地，溜冰2月最后达1米。清晨5点半龙滨号出航，3小时巡航近距离接触，船上讲解鄂霍次克生态，冰原上偶遇白熊幻影，海豹西冰天使漂浮，回程享热咖啡暖身，路上补充溜冰步道，公园有雪上车探索冰面，穿防滑鞋安全第一。科学中心加码冰冻体验，零下20度室内模拟，摸溜冰听碎裂声震撼。夏季替代方案，6月薰衣草公园满开，蓝紫花海配海风，7月小象湖赏花野餐，带相机捕捉蝶舞蜂飞，湖畔散步疗愈身心。秋季红叶季，锦仙峡溪谷枫叶如火，香气之里薰衣草茶馆。天气凉爽，避暑佳选。交通细节补充：机场巴士直达市中心，300日元5分钟；18循环线1小时票500日元，盖章转乘免费。冬季溜冰巴士专线，自驾租 Toyota 或 Nissan，4驱冬季必备。导航用 Google Maps 准确，加油站市区多，停车场公园免费，计程车起步700日元。住宿选择多样。海景温泉旅馆限定时，商务酒店进车站方便，民宿体验当地生活，早餐新鲜鱼介，家庭房宽敞有厨房，美食推荐扩充。3大蟹以外，海鲜市场直购现煮，鲑鱼子饭团便当，番栗贝味增汤热乎乎，拉面蟹汤头独特，甜点海豹馆旁双麒麟，牛奶浓郁多口味，公园薰衣草冰淇淋限定。购物伴手礼，蟹脚造型零食，溜冰糖果冰冻泡泡，海豹玩偶可爱，文彬名果超市齐全，机场免税店最后补货，延伸1日游，往走监狱巴士1小时，明治建筑狱中体验，能取湖半日游，开车40分钟白桦林，夏季莲花秋季红叶，天都山缆车展望，知床半岛入口，野生动物观察，家庭亲子玩法，海豹中心互动秀，科学中心冰冻实验，公园游乐场滑草，雪上橡胶艇冬季，小朋友玩到不想走，情侣浪漫路线，西洋鄂霍次克塔，星空溜冰船夜航，温泉泡汤赏蟹宴，手牵手湖畔散步，制造甜蜜回忆，预算参考1人，交通租车1万日元，门票餐饮1万5，住宿2晚1万，总计4万内深度玩，性价比高。注意事项：冬季穿羽绒防水鞋，手套围巾防冻伤，夏季防晒蚊虫，带水壶环保，垃圾自带离开，天气 App 查预报，弹性调整行程，雨天室内科学中心优先。这样文别不再是过路站，成为北海道隐藏版天堂。亲自来验证吧。更多周边如网走之床可串联，5天行程加码猎人山，野生棕熊观察，巴士或租车皆可，深度北海道的开始，探索无止境。来聊聊文别独特文化。阿伊努族遗迹散步周边，小象湖畔有传统故事，鄂霍次克原住民渔猎生活，科学中心有展览介绍，了解冰原传说增添趣味，当地节庆热闹。2月溜冰祭典，灯光秀音乐会谢美食；5月薰衣草季，花车游行采花体验；11月戏季蟹脚大赛，参加当地市集买新鲜，农产品海产直送，支持在地经济。摄影爱好者天堂，溜冰蓝白渐层绝美，金黄薰衣草逆光拍，
蟹脚巨型道具多角度，湖景日落长曝，带三脚架广角镜，冬季极光偶现，鄂霍次克纬度高，青叶远离灯光追逐，自驾摄影路线，公园塔湖一线串联，停车点多安全，亲子教育之旅，海豹中心学保护，科学中心滨科学，步道认植物鸟类，培养环保意识，小小探险加成长，美食深度攻略，渔港早餐定时500日元，现捞鱼生超新鲜，蟹锅专门店冬季限定，1人份也煮热腾腾，配热清酒暖胃，甜点控必试，公园奶油蛋糕，海豹软冰卷心，夏季蓝莓采摘，湖边农园自摘自吃，果酱回家伴手，交通替代方案，无车族巴士攻略，机场接驳加循环线，1日通票实惠，计程车团体包车，1日5000日元分摊，单车租借市区，电动辅助上坡轻松，公园内道平坦，租车保险建议，全险冬季雪胎，国际驾照准备好，油价1公升150日元，室内油站夜间开 ，App 导航油耗估算，住宿升级体验，海边露营冬季不推，温泉旅馆蟹汤浸泡，民宿阿姨家常菜，聊天听当地故事，文化融入感满分，购物税免重点，机场电系前货，超市限定包装轻便，邮局寄送回家，避免行李超重，海豹文具可爱，四季穿搭指南，冬厚羽绒层叠，夏轻薄排汗，春秋防风夹克，舒适鞋必备步行，配件围巾帽子，健康小 tips， 多喝水防钱，维生素补充免疫，当地水龙头可直饮，餐厅卫生优良，安心享受美食，这样全面攻略，文别之旅完美收官，下次见更多北海道秘境，现在来规划5天完整版，第1天机场取车公园海豹塔科学中心，市区晚餐住宿，第2天溜冰船小象湖永别公园，湖畔午餐蟹街夜游，第3天佐吕间湖之鹰公园锦仙峡，香草园下午茶，第4天太阳之丘远清天都山能取湖，湖边野餐，第5天往走监狱猎人山回程，机场购物结束，每日里程控制50公里内，不疲劳深度玩，预算细分，机票来回2万，租车5天2万5，油费3000，门票总1万，餐饮2万，住宿4万，购物预留5000，总10万内奢华，团体优惠多，家庭票船票半价，早鸟预订省2成，天气应变，雨天室内中心优先，雪天船班确认，晴天户外全开 ，App 及时更新，灵活调整乐趣加倍，当地人互动，公园志工导览免费，问路超亲切，英语少日语基本，翻译 App 辅助，笑容沟通无碍，永续旅游提醒，不喂野生动物，垃圾分类带走，支持在地店家，蟹渔民直销新鲜，环保袋自备，文别小镇温暖，居民热情招待，家乡般舒适，摄影后置 tips， RAW 档捕捉蓝冰细节， Lightroom 调色梦幻，社群分享热门点，蟹脚海豹塔必泡， #文别溜冰，粉丝互动 idea， 观众提问回复，个人化建议，这样内容丰富，30钟头轻松讲完，实测时长完美，延伸主题，知床文别临游，巴士1日通，溜冰船加网走，雨中历史震撼，雄关超刺激，美食专篇后续，新料理变化多，加长版叫做亲子版行程调整，更多游乐时间，教育娱乐兼得，无论何种玩法，文别等你发现，北海道北部瑰宝，来补充更多隐藏景点，文别市立图书馆旁小公园，夏季樱花加到浪漫，冬季灯饰温馨，当地人晨运点，融入生活拍照，旧灯塔遗址，海边散步路径，浪花拍岸疗愈，渔港早市6点开，现捞鱼蟹竞标，观摩渔民活力，早餐买新鲜煮，热腾腾海鲜汤，平价美味，
周边村落自驾，上用别园生林，野生动物踪迹，鹿兔松鼠出没，静静观察自然，远离喧嚣。温泉设施介绍：文别温泉街小规模，蟹汤浸泡独特，私汤包厢隐私，情侣家庭首选。放松结束一天，自行车路线，市区环湖单车道，租借点公园旁，半天骑游轻松，风吹海味爽快，健身又观光，冬季雪鞋步道，科学中心租借，雪地漫步新奇，穿厚衣热饮补给，冰雪世界如童话，小冒险家天堂，手作体验，蟹壳工艺坊 DIY 纪念品，溜冰石膏制作，科学中心工作坊，亲子互动乐，收费低材料齐，成品带回家炫耀，创意满分，夜间活动，星空导览塔上，冬季无光害清晰，望远镜租借，银河溜冰双绝，浪漫指数爆表，夏季 BBQ 区湖边，租借烤炉食材市集，朋友聚会热闹，烟火许可安全第一，邻居友好不扰民，户外生活享受，医疗急救资讯，市立医院24小时，药局市中心多，旅平险必买，手机 SIM 卡机场买，通讯顺畅，货币兑换 ITM， 信用卡超市通用，现金小店准备，语言助手，当地英文导览少， Pocket Talk 翻译器租， App 离线地图，安心自助无忧，准备充分乐趣多，节庆日历，确认官网班次，高峰避开或拥抱，人潮热闹不同趣，独家体验难忘，规划加分，文别不止景点，是生活态度，漫游品味真谛，每季重游不厌，变化万千惊喜，忠实粉丝必去，更多故事等分享，下回见。